咳嗽一直都不好，到底会给我们身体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？你好，我是营养师俊，教你关注健康，讲究营养。其实长期咳嗽会对肺部造成很大的损害，包括支气管壁增厚、气道重塑、肺功能下降等。这些肺部损害会导致呼吸更加困难，使肺部需要更多的力量来完成正常的呼吸。然而，肺损伤是不可逆转的，只能通过预防来避免。另外，持续剧烈的咳嗽也会带来一些严重的后果，比如造成眼睛、鼻子或肛门中脆弱的血管破裂，以及横膈膜破裂等并发症状。因此，我们都需要重视咳嗽对身体的影响，并及时采取措施来避免咳嗽加重对肺部造成更多的损伤。想要了解更多，欢迎点击进来。你好，我是营养师俊，教你关注健康，讲究营养。